碧桂园这次彻底完蛋了。许家印刚被抓不久，碧桂园就开始爆雷。碧桂园老总杨国强直接宣布总部这次彻底没钱了。截至2023年6月30日，半年度只经亏损大约450个亿到550元亿之间，高层领导出现大换血，目前还有4.7亿港元的债务无法支付，本金加上明年即将到期的收益有15亿美元的利息也无法按时支付。碧桂园到底经历了什么？从一个国内如此巨大的商业帝国，一夜之间变得债务累累。碧桂园在咱们国内一直是良好的品牌形象代表，而且在国际上有着很大的影响力。在老总杨国强的带领下，房地产行业取得了非常显著的成就。碧桂园初期在国内市场一片大好的时候，它得益于战略定位非常准确，它瞄准的就是中产阶级和中高端市场，再加上碧桂园所提供的物业服务，算是当时国内房地产界的一朵红花。短几年之间，碧桂园就逐渐发展成了国内房地产行业的巨头。而且碧桂园的老板杨国强也是房地产界的传奇人物，1955年生人，儿时家境十分贫困，但他父亲的教育理念非常好，认为无论多穷，一定要让孩子去读书，一定要让他去见识到更大的世界。本来初中毕业以后，因为家境贫困就已经没办法再去读书，而且在当时的社会环境下，初中的学历已经算是不低了。本来打算做辍学的杨国强，意外的受到国家7元的资助，而这7元资助让他得以能够在高中完成学业。在当时能够完成高中学业的，已经算是当地的文化人了。本来他打算辞去学业回归乡野，但他的哥哥觉得他已经读到高中，而且天资聪慧是一份读书的料，不忍心他回去当一个农民或者工人，于是带着他去当地板收工人生活。但没想到他却阴差阳错的在这个行业扎根了。从这个时候开始，命运的齿轮就开始悄悄的转动。没过几年眼，杨国强就开始以包工头的角色四处拉活，而且自己的团队人数也开始越做越大。直到杨国强38岁的时候，成立第一家公司，叫碧桂园控股有限公司，股份代号02007HK， 总部位于广东省佛山市顺德区。从此碧桂园开始进军房地产，靠着标准化的运营模式，业务包含了物业管理、物业投资、酒店开发，包括现代农业。直到2007年的时候，碧桂园在香港联交所挂牌上市，2017年跻身财富4.500强第467位。而在此仅通过2年时间，在2019年12月18日的时候，人民日报发布中国品牌方指数100保单，碧桂园排名第15位。2022年的时候，年收入4303.7亿元，跻身在中国房地产行业龙头位置。如此强大的一个商业帝国，怎么会在短1年之间就亏损450亿元？按道理来说，杨国强在大家印象里一直是一个本分的房地产商人，他没有像许家印一样无限的扩张和疯狂的挥霍，那为什么他会在1年之内陷入如此巨额的债务危机呢？这还得从杨国富2015年的一个决定说起。如果有经常观看春晚的朋友，就会发现在2016年的时候，央视台北一则广告霸屏幕，那就是碧桂园在马来西亚建造了一个号称森林氧吧的森林城市。而一直在国内做到顶端的房地产行业，为什么突然要跑到马来西亚去投资森林城市这个项目呢？而原因的就在于杨国强认识马来西亚的一位高级官员，这个高级官员跟杨国强讲，你来马来西亚搞房地产有政策优势。杨国强觉得马来西亚的少人稀没什么搞头，但这位高级公园给他推的这个地方虽然是马来西亚的，但它却紧挨着新加坡，而且离新加坡海上直线距离才2公里。那么也就是讲，以后可以将我买的马来亚的地皮以新加坡的物价卖出去的。而且这个地理位置是挨着新加坡的一个小岛，有着得天独厚的地理条件，常年气候温度25到32度，非常适合人类集聚。而且因为面朝大海，而中国人又对大海有着独特的情结，如果把房子建造在这里，有着相当好的卖点。最要命的是，当时马来西亚的总统给了杨国强2条无法让人拒绝的理由。首先，第一条，只要购买森林城市项目的住宅，就可以拥有永久产权和长期居留签证。第二条，森林城市的住宅呢，可以成立独立关税区，只要购买了这里的房子，你的子女可以优待的条件考入中国的名校。这2个条件对于很多有钱人来说，这是致命的诱惑。而杨国强也看中了这2点，紧接着就将100亿级别的项目搬到了马来西亚。森林城市在马来西亚最南端的4个人工岛上，面积30平方公里。这个项目要想落地，至少5年起步，但在杨国强搬过去仅2年之后就出事了。马来西亚总统换届，此时新上任的总统为了解决马来西亚最大的债务危机，想尽快拉伸当地的经济城市，森林城市的房子只能卖给当地人，不允许卖给别的中国人和新加坡人。光这一条政策，相当于杨国庆的数千亿资金开始打了水漂。马来西亚本土人
虽然有钱，但他绝对不会花巨额在房地产方面有太多投资。本来森林城市的项目是预计70万人的一个住宅的，目前只住了1万余人，而且只完成了28万个居住单位，相当于有90%的居住面积全部浪费掉了。甚至绝大多数的店铺已经无法销售，很多已经在马来西亚买了城市森林项目的房产人自己所购买的房子虽然能过去居住，但这个地方已经变成了一座空城，而且没有任何投资的价值，相当于这1万人已经被死死地困在其中。虽然杨国强没有像许家印大肆的挥霍，但此次在马来西亚的投资行为看起来仿佛比许家印更大胆。如果此次碧桂园真的倒下，我想被控的可能不仅仅是1万人，1万人仅仅是去马来西亚购房的冰山一角，绝大部分在国内的购房人估计也会赔血本无归吧。我是小霍，和你一起在他人世界里体会百态人生。